在世间，多少故事时过境迁，忘不掉是你的眉眼。痴人万千，多少故人还能相见，心底仍有温暖蔓延。且道人世别离，几许漂泊，寻寻又觅觅，何年何月能遇见你？整日心事难受，随风漂流，饮一壶浊酒，独听一夜相思的愁。只想看你红颜笑，是非名利从此了，前世悠悠，我等你回头。远处清风明月，捎去了誓言，良辰美景不比你如红颜，良辰美景不比你容颜。明白了，爷。慢点。爷说从宫里回来，想吃醉香楼的肘子、春江楼的茶饼，还有东兴楼的女儿红，去办吧。哎，好嘞。到时候叫个人。好，盯着点。好。眼下偏西王府守卫这么严，到底要怎么办才好呢？云商，如今这世道也太不太平了，今日平西王府又遭到刺客了，陛下为了安抚平西王，竟然把他的寿宴交给了我，你说这事是不是头疼？爷刚才说是谁的寿宴？平西王蒋忠啊。不是，你连这人都不知道？就是咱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官兵进来说被人刺杀的那个。有点印象。不过我确实不知道这宴会到底要怎么搞。陛下说了，这寿宴既要经济实惠，又风光无限，既富丽堂皇，还不能落俗套。他自己到时候又不去，只打算送点礼，偏偏要为难我，这你说怎么搞？妾倒是有个提议。什么提议？妾的提议是，在平西王寿宴当天放一轮盛大的烟花，如此一来，全京城的百姓都能一起同贺，皇上在宫中也能看到，这样也算得上是既经济实惠，又风光无限，富丽堂皇，又不落俗套。好提议啊！不过，这往日宫里订烟花，至少它要几个月，这寿宴只剩下几天了。这好办。妾知道城外有一家不错的烟花铺子，叫璀璨坊，他那儿的货绝对管够。如此甚好，明日咱们就去这璀璨坊。话说这有个人吧，他在沿街卖耗子药，
然后有人就问了：“哎，你这耗子药怎么用啊？”小贩就回答：“你就把耗子抓住，然后把药抹在它的嘴上，然后耗子就死了。”你笑起来多好看呀！你就应该多笑一下。我还有其他笑话，我再给你讲一个。话说有一老头，他大夏天戴了冬帽。你们想干什么？行了行了，哎，你别往这儿摸呀，你喝点，别动。哎呦，行，给你们，给你挺深啊。啊，各位好汉，我看你们这地儿也不怎么样。哎呦喂，要不然我给你们捐点钱，你们也能吃好喝好睡得好。闭嘴！你哪那么多废话？我砍了你信吗？这老头戴了个冬帽吧，然后他边走边山，边走边山，热死了，还好戴了个帽子出来，不然就热死了。不好笑。你就这么点钱，还想跟我们修房子呢？我看小娘子姿色不错，要不便宜便宜哥几个？老实点。这几个小毛贼倒是不足为惧，但我若现在动手，乌兰怕是会知道我的身份。要不先想想别的办法。完善之后卖到窑子里，还能换这个钱。呸！我去！要钱就要钱，欺负姑娘算什么本事？那小子太好笑了。这位公子的身份不简单，你们若是杀了他，怕是从此都没有安生日子过了。不如留这位公子一命，让他家里送来更多的银两。若是有了真金白银，诸位大侠想要什么样的美貌女子，不都可以了吗？这小子有点意思啊，先留。啊，刘客爷，钱不能少。好，你们想要多少钱？50000白银啊，不，黄金。要是拿不出来，我把你们俩都放埋到窑子里去。好，我给我家里写信。哎，别停啊，接着讲啊。大哥，我压箱底儿的笑话都拿出来了，我真没有了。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乌兰的伤口一直流血，
怕是撑不了多久了，大哥，这小子不是在耍我们吧？啊，这都多长时间过去了，一点都知道没有？你倒是再想想啊！我看这小子就在耍我们，别留了，我砍了他！ 却还丢了你，烟云雨水情难寄，思绪汇成疾。海棠微落，梨花鲜血，轻叹此离别，水空流尽了几多愁。阴差阳错的结局，如寒风骤雨。 转身如魂的眼睛，怎能说得清？浓睡不消那残酒，归梦绕青楼，相思只在豆蔻梢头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幽暗香浓秋，才下眉头，忧伤心头。 去年今日，别君愁。